来吧，这次的德米克水滴轮，首先打开还送了轮包，够贴心。重点就是这颗轮子了，下面还配了2瓶保养润滑油，以及说明书和保修卡。真的是1000元的轮子才卖到了100元。德米克银翎畅享版，120米的 PE 线，看看能上多少米。德米克自研电子刹车系统，看着就像高科技，反正我也看不懂。你看线杯都是短轴的1000元级别的配置，上线仿佛拥有密集排线一般。120米的线刚好可以全部上完，而且上完之后还很平整，时刻牵头钩抛头。来看看夜晚的表现怎么样，丝滑且不会炸线车盖的电子灯，做到了满满的科技感。